最近风灾频传的瓜地马拉是台湾在中美洲的邦交国之一，也是16世纪西班牙在中美洲的政治经济中心。民视记者在8月份取得了独家采访机会，除了恰巧拍摄到泛美公路走山之前的情况之外，还要带您深入了解这个昔日大殖民帝国的政经中心是如何克服常年内战、经济衰败的问题之后，利用帝国所留下的遗产走出一条新的观光经营之路。八月的瓜地马拉没有赤道国家想象中的炎热，因为5到11月是这里的雨季。这几年因气候变迁，往往雨季的雨量都超乎预料，这也让瓜国境内的道路经常发生坍方。这条泛美公路是瓜国首都通往大西洋港口的运输要道。八月份记者经过泛美公路时，就眼见不少路段还在进行整修，没想到才事隔半个月就发生走山与道路坍方。在截稿前，记者与台湾驻外单位取得联络，得知台湾在瓜国的海外工程公司已经加入抢修的行列。天然灾害在瓜地马拉经常发生，雨季造成河流暴涨，道路坍方，去年的台风也造成瓜国不少损失。瓜地马拉始终呢，它是以中美洲啊五个国家里面的中枢地带的国家来自居，但是很遗憾的呢，这个国家它虽然有那么多的资源，但是呢它的天灾也很多。除了天灾之外呢，瓜地马拉说老实话呢，它的人魔不张啊，所以让这个国家到现在啊还是一样的贫穷。瓜国居民以拉丁民族和玛雅后裔为主，虽然街上的人们脸上都带着笑容，但仔细一看，家家户户都装着严密的铁窗。中美洲一向被公认治安非常不好，不仅家家户户门禁森严，连买个东西都要隔着铁窗。经过商店时，发现很多拉下铁门和铁窗的店家其实都在营业当中。这样的状况尤以首都最为明显，因为首都谋生不易，失业人口最多，相对治安状况也极为不好。抢劫绑架是瓜国常见的治安案件，现在连军方都必须投入地方治安的维护。政治方面，总统为元首兼行政首长，任期4年，终身不得再任。这里的政党轮替，各政党不断的合并或是消失，但至今从来没有一个政党有重复执政过。虽然目前瓜地马拉的经济状况并不是很好，年平均所得不到3500美元，但在16世纪西班牙殖民时期，瓜地马拉却是西班牙在中美殖民帝国的政经中心。帝国的首都就在瓜国的旧首都安地瓜，帝国范围包括今天的墨西哥南部与中美洲5个国家。瓜地马拉安地瓜市呢，它是西班牙殖民时期16世纪的一个首都，就是中美洲5国的首都。那一直到1976年一个大水灾火山爆发后，所以它才迁都迁到现在的瓜地马拉市。安地瓜因天灾一度被瓜国人舍弃，但在近几年却又成了最热门的观光景点。许多商人看中这里的古迹与历史特色，重新回到昔日旧帝国的首都，经营起观光业。眼前这栋就是由修道院改建的旅馆，其内的教堂更是许多人指定举办婚礼的热门地点。而安地瓜更成为外国人指名要来度假的特色山城。走在安地瓜城，就像时光回到16世纪帝国殖民时代。明黄色的老教堂，由贵族房舍改建的咖啡屋，还有穿着玛雅服饰的当地人。室内的卡布吉诺修道院更是台湾第一次尝试参与修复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指定文化财的成功案例。我们整个Convento de Capuchina 修道院呢，是1731年建立的。那我们现在我们博物馆的地方是在整个修道院的2楼。那这2楼当初呢是主要的功能是一些修士们的房间。就在这间修道院的2楼，有2个展馆，上面除了西语、英文之外，还有中文的说明。这样以修复友邦境内文化财的方式来巩固邦交情谊，也是台湾外交史上的一个新突破。这是我们台湾第一次加入
协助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他们所公布的这些世界人类文化遗址的活动，所以这意义非常的重大。瓜地马拉昔日的大帝国中心如今风光不再，但谁也没有想到当年大帝国留下的遗迹如今却成为瓜国经营观光的宝贵资源，更为瓜国带来不少的观光收益。民视记者林世崇、郑青青在瓜地马拉的采访报道。